如果要说今年最火的电视剧，那非狂飙莫属了。不仅在爱奇艺打破平台纪录，成为站内热度最高的剧集，更是央八近几年收视第一的电视剧，引发全网观众热烈讨论。这部剧的火爆程度堪比现象级，不管是主演还是配角都火了，特别是饰演高启强的张颂文老师，终于凭借精湛的演技让观众熟知。而李一桐作为里面为数不多的女性角色，也凭借孟玉一角火了一小把。剧中她和张译饰演的安心是青梅竹马，两人的爱儿不得是多少观众的意难平啊。而如今李一桐告别孟玉，带来自己的新作品，那就是在爱奇艺播出的《九霄寒夜暖》。该剧是由李慧珠任总导演，段伟恩、黄斌、陈自强执导，李一桐、毕雯珺领衔主演，何瑞贤、陈赫毅主演，王茂蕾、傅首尔特别出演的古装爱情探案剧。《九霄寒夜暖》是根据腾讯动漫漫画作品《狼殿下的新娘》改编，主要讲述了前妻两族意外陷入九霄城奇案怪圈，人族为韩女捕快苏九儿，李一桐是搭档内热旗族少主韩真，毕雯珺是一同共探九霄谜案，机缘巧合下组成温差搭档，展开一段甜蜜温差恋爱的故事。众星为李一桐打 call， 此剧在定档播出当晚，李一桐发文宣传新剧开播，发文我女儿苏九儿来了，并且配上剧中的剧照。从剧照可以看出此次的角色相当甜美可爱。李一桐发文为新剧宣传，却没想到引来一众明星也为他发文打 call， 其中不缺乏顶流小花小生等，可见李一桐的人缘是真的好。李现是第一个为他加油的，两人曾经合作过《剑王朝》。在剧中，李一桐饰演的孙乾雪正是李现饰演的丁宁的小姨，因此李现配文丁宁来为小姨打 call。 虽然这部剧没有大爆，但是从李现的反应来看，两人的合作非常愉快，关系也不错。虞书欣还记得去年大火的《苍兰诀》，李一桐饰演的孙命是虞书欣饰演小兰花的师傅，因此虞书欣也前来打 call， 发文师傅的女儿是我的小师妹吗？阔内。两人在剧中虽然没有过多的对手戏，但是美女之间惺惺相惜。杨紫还有杨紫也前来打 call， 两人在你的时代我的时代有过合作，以小猴子开朗的性格，两人肯定也是好朋友了，所以才会发文称理解，今天看你的了。当然除了这几位，还包括白鹿、张凌赫、金晨、吴谨言、沈月、周柯宇、周洁琼、薛凯琪、范诗琪、郭晓婷、何以、乔欣、范丞丞等一众明星，这些人的人气都不低，而且都是跟李一桐合作过的艺人，包括最近综艺节目的小伙伴无限超越班，以及苍兰诀剧组和你的时代我的时代剧组成员等等。从这里可以看出，其实李一桐的人缘非常好，但是李一桐却是寒冷体质，出道以来主演的作品很多，但是一直没有红。那么这部《九霄寒夜暖》能否打破这个体质呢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